Baby Tiger， 快来订阅我们吧！雨天派对，我们就在这里开始今天的野餐派对吧！好耶！看我带了什么？哇，一张好漂亮的野餐布呀！你们带了什么呀？当当当当！我带了一把大大的遮阳伞。我带了最最最好玩的飞行棋。有人想一起玩吗？哇，我想玩！我带了好看的漫画书，可以跟你交换哦。我也想玩。好呀，没问题。对了，皮皮，你带了什么呀？我带了好多好吃的，你们看。哇！皮皮，为什么都是空的呀？是不是都被你吃光了？我记得我只吃了一点点呀，这怎么会这样呢？没有零食，我们的野餐派对就不完美了。对不起。没关系，我有办法。召唤超级汽车。百变美食车，美食车来了，想吃什么快告诉我吧。美食车，请你听我说，说吧说吧，快说一说。巧克力糖果，棉花糖云朵，甜甜蜜蜜我喜欢。果冻小布丁，脆脆小饼干，零食越多越开心。菠萝小草莓，香香哈密瓜，哦，水果越多越好。我们的野餐派对终于可以开始了，太好了！我要开灯了。我的棉花糖坏了。呀，下雨了，大家快过来！我们的野餐派对又办不成了。有我在，雨天也能举行野餐派对哟。对了。我们可以升级美食车，超级汽车升级。最强形态，梦幻美食车，一起继续野餐派对吧。东西，玩游戏，下雨也能分开。
哇，雨停了！美食车，谢谢你，今天的野餐派对太棒了。嗯，下次的野餐派对你还会来吗？当然了。那我就可以敞开肚皮吃了。超级汽车，最强升级。完美合作。哥哥，发生什么事了呀？看看就知道了。你们看，这里堆满了垃圾，没有人清理。哦，我的天哪，实在太臭了。怎么会有这么多垃圾？哥哥，这下可怎么办呀？小事小事，别紧张，我们可以找超级汽车帮忙呀。嗯，召唤超级汽车。超级汽车出动！姐妹们，轮到我们表现了，要加油啊！我们都是最能干的垃圾车，能把所有的垃圾都清理干净。没错，没错。哼，你们停下。小绿，你要干什么？清理垃圾的任务我一个人就能完成，你们不用去了。啊，可是垃圾需要分类，你自己？我自己肯定没问题，不需要你们的帮忙，我也能做得很好。可是我们的分工不一样呀。而且垃圾那么多，要处理干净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好了好了，我要去干活了，不和你们说了。小绿是最棒的。我是湿垃圾车最能干的垃圾车哦。身穿绿衣裳，哦，我最善良，清扫垃圾场，速度快快快，不用别人帮，不用别人帮，全靠我自己，哦，我最棒。这边这边一起来打扫吧。Bye.
强升级。冰企鹅大作战，怎么样，老板？你觉得哪个轮胎更适合帅气的我？全都很适合，您就是这条街最帅的车。真的吗？那我全都买了。嘿，雷克警长，你选好要买哪个轮胎了吗？我再看看。我要买这个。雷克警长，你怎么穿了防滑轮胎？因为它很酷啊。但现在是夏天，地上又没有冰，用不着。为什么会有冰啊？你看那边。寒气弹发射！这个声音是麦特博士。嘿嘿，没错，就是我。看招！我要把小镇全都动起来！嘿嘿！快呼叫指挥中心！你们出什么事了吗？麦特博士发明的企鹅车正在冰冻小镇。要赶紧阻止他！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，变身！超雷达警车，雷科！火箭赛车，旋风！土地挖掘机，酷宝！超级汽车，出动！冻住喷泉，冻住花园，全部冻住，哎呀呀，春飞救援，快快快，大大冰块撞不开，举起铲子敲啊敲，冰块敲碎了。谢谢你。不客气，我要去救其他人了。那我们继续追。赛车赛车向前追呀，左面右面来包围，脚下一滑转呀转呀，铁拳两拳晕晕晕，警察全力冲冲冲，瞄准目标再发射，一座冰墙变出来，糟糕挡住了。又没抓到，我们换个办法。企鹅企鹅肚子大呀，摇摇晃晃慢吞呀，赛车赛车跑得快呀，加速追上啦啦啦，警车警车准备好，发射大网困住你，挖掘机呀砰砰砰，冰墙倒下了，企鹅企鹅打喷嚏，啊嚏冻住了。气死我了，下次你们就没这么走运了。哼，可恶的麦特博士，总有一天我们一定会抓到你。哼。哇，我突然觉得你的轮胎真的很酷。那当然。